110年花莲县县长杯极限运动锦标赛10号上午在花莲市的太平洋公园极限运动场举行，100多位的选手穿戴护具，在大太阳底下快速奔驰，展现了训练成果。即使跌倒了，还是勇敢站起来，期盼借由更多竞赛经验来培育在地的选手。夹车选手们，你看他们的绕八非常顺畅哦。这个就是我们在讲的小半径回转。花莲县体育会极限运动委员会10日上午在花莲市太平洋公园极限运动场举办110年县长杯极限运动锦标赛，有来自台南、高雄以及花莲在地等150位的选手参赛，最小还有3岁的小朋友参加，陪同家长也都热情地在场边加油打气。从小朋友一直到成年，那培养这个运动精神，那极限运动就是不怕摔，那勇往直前的精神。因为我们这个委员会是第一次办理县长杯，那我们希望明年再办理的话，欢迎各县市的朋友来参加。花莲这个极限运动场是我们全省最标准，然后环境最好的场地。加油加油！每一位小哥都非常专注、非常认真的完成比赛。好。好，现在挑战最后一个坡道了，加油！下一位选手是025。竞赛项目包含直排轮、极限单车、滑步车等。极限运动委员会表示，极限运动没有年龄限制，期盼从小培养运动精神，训练不怕摔、勇往直前的勇气，也期盼未来有更多外县市好手一起来较劲。记者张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